来关心到一艘从基隆开往冲绳的邮轮荣耀号，是在1月30号的晚上传出了有船上的人员落海。航港局今天回应，邮轮是在经过冲绳的若狭码头的时候，有船上的外国旅客不小心落海，当地的搜救人员已经将人给救起送医治疗，目前也没有大碍。不过确切的落海原因，日本当地还在调查当中。等到这周日邮轮返回基隆港之后，航港局也会派员登船来查看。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即时新闻的随机应变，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